次受邀为世界技能大赛主题片亲情录制旁白，温润治愈声线娓娓道来。最近内娱谁的热度持续霸屏，肖战绝对榜上有名。就在2026年8月3日，同一天，两条重磅消息引爆社交平台。一则是官方重磅官宣，他作为第48届世界技能大赛全球推广大使配音的主题片《讲述者》全球上线；另一则是10日中烟杀青特辑放出，一段没有剧本设计、纯粹身体透支导致的跪地咳嗽镜头，掀起全网大范围讨论。很多人只看见艺人光鲜亮相各大官方项目，塑造多元荧幕角色，却很少看见聚光灯背后长时间高强度工作带来的消耗。今天咱们好好捋清楚两件大事全部事实，不掺谣言，不刻意煽情，聊聊作为推广大使的肖战如何传递匠人精神，也聊聊演员沉浸式拍戏背后值得所有人深思的行业现状。肖战毕业于重庆工商大学现代国际设计艺术学院，兼具演员、歌手双重身份，长期积极参与国家级赛事、公益宣传项目，擅长把控人物情绪，台词功底持续受到业内认可。倒计时50天，重磅发布，肖战任第48届世赛推广大使，现身主题片讲述者，时间锁定2026年8月3日，这个节点不是随便选定的。当天距离第48届世界技能大赛上海开幕，刚好倒计时50天。由新华社新媒体中心、解放日报社联合出品的赛事主题片讲述者正式全球发布。划重点，传播层面直接打通海内外，影片同步登陆微博、X、Instagram、Facebook 多个国内外主流平台，面向全球观众传播赛事理念。而肖战拥有双重身份，本届大赛全球推广大使，同时也是主题片唯一旁白讲述者，向全世界发出邀约，既能改变世界，既能照亮前程。不少小伙伴会疑惑，世界技能大赛到底是什么？它被称作技能奥林匹克，是全球规格最高的职业技能竞赛。赛事渊源可以追溯到1950年西班牙马德里首届比赛，彼时只有西班牙、葡萄牙两国学徒参赛。跨越76年时光流转，2026年9月，这场盛会落地上海，来自5洲4海的青年选手将在64个竞赛项目同台比拼，展示各行各业顶尖手艺。很多宣传片开篇习惯堆砌宏大术语，但讲述者的叙事思路特别接地气，也是肖战温润声线能够完美适配的核心原因。旁白开篇第一句，你也许第一次听说这个名字，瞬间拉近和普通观众的距离，没有强行科普的生硬感。紧接着打破大众固有误区，技能从来不只发生在赛场之上。清晨亮起的店铺灯光，平稳飞驰的列车，烘焙坊新鲜出炉的面包，裁缝手中成型的衣装，技能藏在日常生活每一处角落。手艺不分高低，专注深耕的匠人都值得被看见。横跨70余年的历史叙事，从马德里最初的学徒赛场，到上海即将开启的全球盛会，厚重的历史感很考验讲述者的台词控制力。影片上线之后，大量专业观众、网友纷纷夸赞肖战的声音表现，全网高频评价，字正腔圆，干净利落，没有过度煽情，刻意拔高情绪，全程克制沉稳，气息稳定，稳稳撑起整部短片宏大叙事框架。如果单纯只是声音好听，很难收获这么多正向反馈。难得的是，他的讲述自带温度，网友评价用富有温度的声音致敬匠人匠心。漫长的时代变迁，一代代技能从业者的坚守，没有激昂嘶吼，而是以温润从容的力量娓娓道来。说个有意思的小联动，肖战本身本科就读设计相关专业，早前影视作品里也曾饰演匠人角色，深入学习钳工相关技能，对于专注、打磨、精益求精的匠人精神本身就具备更深的理解。这大概也是官方选择他担任推广大使的重要原因之一。这段旁白不只是一次简单配音工作，借助公众影响力，打破年轻人技能没有出路的刻板印象，让更多人看见，依靠双手精进技艺，一样可以奔赴广阔前程。主题片上线短短半天，相关话题持续发酵，不少年轻人看完短片，主动去了解世界技能大赛各个竞赛项目，实现了官方宣传想要达成的破圈效果。
10日中烟杀青特辑跪地咳嗽画面曝光，不是演戏，是111天连拍透支的真实反应。就在试赛主题片刷屏同一天，大家转头又被10日中烟杀青物料狠狠戳中。2026年7月31日，官方放出杀青特辑，一段镜头迅速出圈。肖战饰演旗下，刚拍完濒死苏醒戏份，直接跪在片场地面，身体蜷缩，不受控制剧烈咳嗽。最先发酵之后，网络上出现不少杂音，有人疑惑，这段是剧本安排的表演桥段吗？这里先把核心事实锤死，多方信源确认，剧烈咳嗽不属于剧情设计，是演员长时间超负荷拍摄之后，身体达到极限产生的真实生理反应。完整画面细节，大家可以回看原特辑。一阵猛烈咳嗽过后，肖战并没有立刻要求工作人员安排长时间休息，稍微平复呼吸，他抬手示意自己无碍，马上拿起手里写满批注的剧本，抓紧时间和导演沟通后续拍摄方案。很多路人可能感受不到冲击力，我们先盘清楚10日中烟到底是什么量级的拍摄压力。整部剧集体量达到72集，剧组采用难度极高的3季连拍模式，整体拍摄周期长达111天。肖战作为领衔主演旗下，是唯一贯穿全剧的核心人物，全程驻扎剧组，几乎没有空档休整。角色旗下是无限流设定，上千次轮回，内心背负巨大孤独与挣扎，绝大多数戏份都需要极强情绪张力。大量夜戏、冲突戏份、动作戏份集中排布，单日工作时长经常突破15小时。最让人揪心的冲刺阶段，最后一场重头戏，从下午14点开拍，一直持续到次日凌晨5点，长时间持续高强度输出，精神和体力双重消耗。不止拍戏现场硬扛，私下他对角色打磨标准拉满。曝光的剧本能够清晰看见，页面密密麻麻布满红、蓝、黑3色手写批注，台词、潜台词、微表情变化、人物心理起伏全部标注齐全。这种极致较真的案头准备，进一步消耗大量精力。长期昼夜颠倒，持续沉浸在角色压抑沉重的心境里，杀青前夕身体彻底发出预警信号。有趣又唏嘘的一点来了，这场真实咳嗽刚好发生在旗下濒死苏醒的戏份间隙，生理上自然流露的虚弱、疲惫和角色破碎、濒临崩溃的人设意外契合。不少观众看完感慨，这种浑然天成的状态是单纯依靠表演很难复刻的。但大家分得清清楚楚，镜头里浑然一体的氛围感是意外收获，可背后代价是演员透支身体健康，不值得提倡。舆论场讨论也分成好几个层次，观点十分多元，没有一边倒，认可与敬佩声音占据主流，大量观众感慨，这就是演员把角色揉进骨血里的信念感。很多流量演员很难沉下心连续100多天扎根剧组，持续沉浸式塑造同一个复杂角色。剧本上密密麻麻的笔记，片场即便身体不适，依旧立刻回归工作状态，职业素养肉眼可见。大家期待10日中烟正片的呼声越来越高。原著本身是番茄平台头部大 IP， 粉丝基数庞大，目前剧集已定档2027年暑期播出，期待值持续拉满。理性的呼吁获得广泛赞同，更多网友在心疼之余提出非常现实的思考，敬业值得肯定，但不能提倡透支式拍戏。演员身体健康是底线，剧组应当科学规划拍摄排班，完善现场医疗保障机制。依靠消耗身体换取拍摄进度，短期看起来效率很高，长期很容易埋下健康隐患。很多从事影视行业的业内人士留言，表示演艺圈连续大夜、超长工时早已是老生常谈的痛点，期待行业逐步规范。少量争议声音客观存在，网络上永远有不同看法。一部分网友提出疑问，疑惑花絮为何会被剪辑进官方特辑，是否刻意营销敬业人设？客观来说，完整看完杀青特辑就能发现，这段画面只是众多片场纪实片段之一。整部特辑记录了111天拍摄里无数日常，和剧组人员说笑、反复打磨动作戏、围读剧本、杀青互动等诸多画面。单独截取这短短几秒片段放大讨论，容易断章取义。
肖战本人没有主动宣传这件事，也没有借着身体不适博取关注。拍摄结束之后，依旧正常配合剧组完成所有杀青流程，后续也没有过多提及拍摄期间身体承受的压力。我们可以欣赏演员的认真，同时保持清醒，敬业是本分，但拼命透支不该成为行业常态。一边传递匠人精神，一边亲身践行极致打磨，两件热点背后藏着统一的内核。不少网友看完两条热点，产生一个很巧妙的联想：肖战在讲述哲理，用声音歌颂各行各业深耕技艺、持之以恒的匠人；而在十日中烟片场，他自身也在用日复一日的打磨，践行精益求精这4个字。世界技能大赛推崇的是普通人沉下心打磨一门手艺，耐住寂寞，持续精进。一名合格演员的成长路径其实也是一模一样的道理。但这里必须分清两件事的边界，推崇精益求精，认真对待工作，不等于认同无底线消耗自身。匠人精神讲究循序渐进，长久深耕，不是一次性燃烧自己。手艺需要长久练习才能炉火纯青，演员的职业生涯同样是一场长跑，靠透支身体换来短期成果，很难维持长期稳定输出。他在旁白里讲述，技能照亮前程，这份前程建立在长久可持续的坚持之上。无论是技能选手还是荧幕演员，只有好好保重自身，才能持续奔赴更远的道路。回头看他过往的选择，其实一直有迹可循。愿意花数月时间扎根剧组，沉浸式钻研角色，愿意静下心打磨台词，承接官方正向宣传项目，主动承担公众人物的社会责任，不浮躁追逐短期流量，愿意沉下心做好一件事，这也是他能够持续获得官方项目邀约，收获大众好感的关键。很多人觉得艺人的工作光鲜亮丽，只看见镜头前从容表达、精致造型，却很少看见背后漫长的付出。录制讲述者旁白，看似短短几分钟短片，需要反复调整语气、节奏，精准匹配影片画面情绪。拍摄72集长篇剧集，111天不间断驻组，日复一日反复打磨情绪、动作背后的枯燥和疲惫，外人很难完全体会。聊聊当下内娱现状，敬业的尺度该如何把握？借着这次热议，延伸聊聊行业普遍存在的痛点，也是评论区大家讨论最多的话题。近些年经常看到各类演员片场带病工作、长时间连轴拍摄的新闻，每次相关画面流出，都会引发一轮大规模讨论。大家从不反对敬业，观众欣赏所有用心对待作品的从业者，但是大众越来越反感把硬扛病痛、透支身体包装成敬业标准。举个很直白的例子，如果一名技能选手为了备赛不眠不休，持续透支身体，大家会劝说合理休息，调整训练节奏。换到影视行业，大家也应当保持同一套评判标准。剧组追求拍摄进度，压缩档期，是市场环境催生的现实问题，但从业者的健康底线不该被无限让步。长时间熬夜、超负荷工作，轻则免疫力下降，重则留下慢性疾病，影响往后几十年的生活。放在肖战这件事上，我们可以分开看待。第一，客观承认他作为主演的职业态度。111天全程驻组，认真标注剧本，身体不适短暂休整后继续投入工作，这份责任心无可否认，也是观众期待看到演员具备的素养。第二，理性区分认真工作和无底线透支。镜头捕捉到的跪地咳嗽是身体发出的预警信号，值得所有剧组、所有演艺从业者警惕。高效的拍摄依靠科学排班、成熟统筹，而不是依靠演员硬撑。同时也希望大家上网讨论时尽量保持客观，避免走向两个极端，不要无脑吹捧拼命透支才是好演员，这种论调容易催生不良行业风气，也不要全盘否定演员的付出，单纯扣上营销人设的帽子。结合完整事实理性评判，才是更有意义的讨论。提前划重点一，第48届世界技能大赛将于2026年9月22日至27日在上海举办，64个竞赛项目，全球上千名青年选手同台比拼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持续关注赛事进程，跟随推广大使肖战一起关注这场技能奥林匹克，
十日中烟已经官宣定档2027年暑期上线。原著庞大的无限流轮回设定、复杂反转剧情，加上旗下这个层次丰富的核心角色，再加上长达111天的拍摄打磨，无数观众已经蹲守正片上线，期待肖战带来的荧幕惊喜。讲述者目前全平台均可回看，海内外多平台同步上线，没有看过的朋友可以感受一下肖战克制又富有温度的旁白演绎。结尾随笔，同一天，两种截然不同的画面同时闯入大众视野。屏幕里，他从容发声，讲述跨越70余年属于匠人的坚守与热爱，呼吁大家看见技能的力量。镜头之外，他作为一名演员，用100多天持续扎根剧组的行动，诠释对待作品的专注。我们期待更多艺人拥有沉下心打磨作品的态度，也由衷希望所有为生活、为梦想努力打拼的人都不必以消耗健康作为代价。技能能够照亮前路，而健康是奔赴一切前路最基础的底气。